这台 R5 好像是得了脑血栓，看谁都得瑟。今天我们一块来看一个佳能的 R5，故障是防抖动的厉害，机器拍摄正常，但是心情不好的时候，它会报 ER20。这台机器可以说是必有波折。来我这之前已经去别的地方检测过了，说是主板坏了，后来又去了维修站检测，说是 CMOS 坏了，都不是小问题，要修好花的钱可能都不便宜。最后啊，被逼无奈，通过朋友介绍寄到了我这儿。那咱今天就一块来看一下，它这台机器到底哪儿坏了。拆开后壳以后，首先我们要观察一下接插件有没有坏的地方。发现主板和防抖组的接口没有插好，明显是歪的。两个地方检测都说要换大件，难道真是捡漏了？这个事儿啊，不能高兴得太早。我们继续拆掉防抖排线，我们来观察一下，两个接口都有伤。主板上的接口右侧坏了，排线上的接口左侧坏了，真是奇了怪了，你这是怎么坏的呢？这就可以解释得通，为什么一个地方说是要换主板，另外一个地方却说要换 CMOS， 因为这个防抖组和 CMOS 是一套的。它这个问题吧，其实有两种解决方法，一种就是对好位以后把排线接口你就要固定好，再就是换接口。为了稳妥起见，咱就把接口给它换了吧。这个是 R6 的配件板，接口是一样的，我们把它拆下来。为了防止接口变形，我们从板子的底部进行加热，拆下完整的接口，咱们给它换上。我只把主板上的接口换掉了，这样插排线的时候就不会错位了。我们装起来进行测试。开机测试拍照都正常，晃动机身没有异响，也没有报错，目前基本功能没有问题。那我们就把接口给它固定一下。再次拆开机器，我们把防抖排线接口的四周用黑胶进行固定，这样的话即使机器有磕碰，它也不会容易再开。最后咱把机器全部装好，然后进行测试。录像状态下已经10几分钟了，没有再出现报错的问题，看来确实是这儿的问题。然后是高速连拍的测试，大概拍了有100-200张吧，也没有再出现之前的报错问题。问题目前算是解决了，是不是感觉有点目瞪口呆？这个地方怎么还能坏呢？不要问我咋坏的，这个我也不知道。